现在是7点05分，我是晚上9点06的火车，然后从这个地方到火车站要50分钟，准备坐地铁过去。这是我全部的行李，2个包，我真的特别讨厌收拾行李。我这个行李还是今天早上起来收拾的。久违的绿皮火车。3、2、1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好丑呀！不是我。你都这样了，丑在什么地方？能看见啥呀？左边也是绿皮火车，但这种火车应该比这种要稳一点，这种开得太快了。长沙最受欢迎的仙草快餐来了，酸粉哦。这是我的文文小猪的万桑布局鸡蛋肉丝、辣椒炒肉、辣椒炒肉、牛肉。来了少年汤。你的旗呢？没拿。你的户外的小旗呢？像个领队了。是我专业的领队。看我看到了什么？哇哦！换力3个吧。我的漱口水。还有这个。Hello， 我们出发喽！来。这里感觉像是回到了老家，青色的徽派建筑。这是我们本次的爬山小分队。哇，这个天空也太好看了，这个云。现在是11点23，正式开始登山。Go go go！ 出发！另外一个队长在谁那里？报告一下。这样就拥有了一瓶冰可乐，我真的是天才。